大家好，欢迎收看百大一言堂，我是陈雅玲。百大一言堂专访全国最权威的医师，目的是传递最正确、最实用、最先进的疾病治疗与健康资讯。节目是由神脑科技文教基金会与慈悦基金会联合出品。今天我们要探讨的是从耳鼻喉的小症状到头颈癌的健康议题。这些问题不只影响生活品质，而且如果不及时处理，更可能引发严重后果。今天我们特别邀请到口颈癌的权威彰化基督教医院总院长，同时也是国立中兴大学副校长的陈木宽教授，带领我们深入了解。陈木宽教授现任彰化基督教医院总院长，是国际知名的头颈癌权威。他也入选美国史丹佛大学的全球前2%顶尖科学家和终身科学影响力榜单，是全球最早发展内视镜微创手术处理头颈部肿瘤的专家，在口腔癌的治疗与重建手术上成就卓越。陈院长不仅医术精湛，更致力于建立跨科别的整合医疗团队，给予病患最全面治疗。其施病由亲的精神深受病患信赖。总院长好。雅玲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哇，您是头颈癌的专家哦，当然你最早耳鼻喉科出身嘛哦。其实耳鼻喉科对一般观众来说，其实非常切身哎。比如说我感冒的时候，我一定是去看耳鼻喉科哦，就对症下药。那一般其实，在耳鼻喉科，我们最常见、最普遍的会是什么样的疾病啊？对我们雅玲主播，我想提到的一个重点，大家看到在外面是耳鼻喉科诊所林立，对，那就表示说，那耳鼻喉科疾病真的是在我们台湾是非常常见的。那我们所谓的耳鼻喉科，大家就很清楚，大家会从这个图表看到，包括我们的这个耳鼻喉，那所以我们包括常见的就是从鼻子就是过敏性鼻炎、鼻窦炎等等，那再来就是我们常见的感冒，那再来耳朵常见，譬如说中耳炎、耳朵痛。甚至就是说会有一些晕眩的问题，这也很常见。那在我们的咽喉部分，常见就是譬如我们的这个扁桃腺炎啦，还有一些感冒啦，还有我们的喉部的声带息肉，那比较下面可能胃液逆流，还有我们的甲状腺的疾病，还有我们这些颈部的肿瘤跟唾液腺疾病，那这些都是很常见的，所以我是觉得它真的占了我们一般民众非常重要的一个这个疾病。那所以像是台湾人很多都有过敏性鼻炎，可以说是国民病哦。那为什么它这么普遍？因为台湾的气候是属于比较海岛型的，所以我们最多就是所谓的尘螨。那尘螨是所有特别是家庭主妇最大的痛。不管你用了防尘螨的洗衣精，用了空气清净机，用了寝具、被套很多东西，但是因为气候的关系，它始终很难去把它整个把它隔绝开，所以我们第一名的这个过敏的来源就是我们的像尘螨、灰尘，那往下的可能就是像蟑螂、花毛、狗毛这一些。猫毛、狗毛，对，蟑螂它也是我们前5大的过敏源，因为蟑螂是我们的打不死的小强，很多的都会遇到，家庭都有。那所以说，像过敏性鼻炎，像有欧美，它是属于我们的花粉，季节性的。对。那我们台湾很多经年性的。那过敏性鼻炎，它的不是一个打喷嚏、流鼻水，它最重要会影响到你的呼吸道。所以你很容易因为你鼻塞就影响到你的工作，然后你可能因为一直擤鼻涕，或鼻塞也会引起你的没有经过鼻子过滤、加热、潮湿的功能，甚至很多比较容易有感染的疾病。所以我想我们的呼吸道的第一道关卡就是我们的鼻子，所以它就是我们抵抗所有的，包括我们的病毒、细菌。还有等等的一个关卡，所以过敏性鼻炎如果没有治好，它是相当严重的。那这个是一个过敏的现象，对，所以是只要把过敏治好，它就好了。对，但是有些人会，有些人不会，就是我们所讲的这个基因跟遗传、体质的关系。对，我们可以很清楚的了解，假设父母都有过敏性鼻炎，那过敏性鼻炎它依很多分类，它有分，譬如说轻度的、中度、重度的，或季节性的，或经年性的。如果他的父母2个都有过敏性鼻炎的话，或气喘的话，那他的生下来的小朋友毫无疑问的50%以上
都会有过敏性鼻炎，而且它的这个盛行率会随着越文明它会越高。为什么？因为我们也知道很多这个过敏源，你一旦一直从小开始就不让它暴露，那身体它其实它有一个免疫系统，所以它随着越文明，它的盛行率只会增加，不会减少。所以应该要让孩子能够早一点去适应那种过敏源多的环境，才是比较对的。多接触大自然啊，然后跟外界相处，有些像我们平常有一个小感冒也不错，那才不会一下就变成一个很大的一个这个肺部的感染，也是一种免疫的一个训练。那所以像过敏性鼻炎的话，就是吃药来解决。大概我们可以分几个层次来讲，像我们主播讲的。如果它只是比较轻微的，我们会用药物疗法。那如果它已经很严重，影响到你的生活品质，甚至会造成它这个整个会鼻塞流鼻水，整天昏昏欲睡，或者影响他的学习。那我们药物治疗如果无效或者效果不好，那我们会还有一些外科疗法。譬如我在20年前就在国际发表过，我们也可以用雷射。5分钟的雷射，没有任何伤口的一个手术，就能让它能够控制得不错。那另外，譬如说在比较深入的一些这个翼状神经的一些阻断术，等等，或者说他鼻塞很严重，我们帮他做一个鼻甲的成型术，所以也有一些外科的疗法。那一般我们会建议是先用内科的药物治疗。那无论如何，很多人会觉得我只是打喷嚏、流鼻水。我也不用管它就好了，对，跟它共存。但事实上，它是会影响到你的学习、跟你的生活品质、跟你的工作能力的。所以其实能解决就把它解决掉。对，而且现在因为医疗越来越进步，很多药物的治疗它不但很有效，而且完全没有副作用。了解。那还有一种常见叫鼻窦炎，对不对？对。鼻窦到底在哪里啊？鼻窦的话，就是说我们这个有几个常见的额窦啦、腮窦啦、上颌窦、蝶窦，鼻窦就在我们的脸的这个四周就对了，到颅底。那鼻窦炎它的这个展现就是说，它是加上一个细菌感染，所以一般我们会定义一个急性的鼻窦炎，就是说，比如说3个月以内叫急性的，那一般药物治疗会相当好。那慢性就是3个月以上，那或者再加上一个鼻息肉。一般这个名词也很容易混淆，很多病人大概1半以上都说我有鼻息肉，但是他都没有鼻息肉，他只是他的下鼻甲肥大。所谓鼻息肉，我们的定义应该是说，它因为这个正常的构造里面再加上一个多余的息肉，那才叫做鼻息肉。对，所以它一般来讲，我们在上呼吸道感染的时候，那我们就要把它治疗好。那一旦没有治疗好，它可能就变成一个细菌感染。细菌感染它如果时间久了就变成慢性的。所以一般我们也会用一个抗生素的治疗，或者再加上一些鼻喷剂等等。那只有到严重的鼻窦炎，已经没办法药物治疗，才会考虑所谓的手术治疗。手术，对，所以手术是可以把，对，那不是细菌吗？对，因为它整个被塞住的。就像水沟被塞住一样，这时候呢，我们就会用内视镜。那以前传统的手术会把整个脸翻开啦，或什么等等，听说是大家觉得很恐怖。对，但是现在都是内视镜微创，甚至内视镜它有一些很特殊的器械，这等于都完全没有失血、不流血的情况下，我们把不该有的息肉把它拿掉，我们把鼻窦打开，把里面的一些这个感染的东西把它清除干净。就好了，就好像水沟堵住了，你把它清一清，它才能够通。那一般这种手术呢，从以前的住院3到1个礼拜，到现在我们几乎都是微创，不流血，不住院。门诊手术就可以了，甚至有些我是用局部麻醉就可以做了。局部麻醉，也不用说要全身麻醉的一些风险。哇，听说这个微创手术颅底的就是你发明的，对不对？这个因为颅底，包括颅底，还有我们的腮腺。还有像鼻咽癌的手术，还有一些头颈部构造很复杂，对，一些血管神经都在这个地方。那所以说我以前也一直觉得，行医这么多年，那看到很多病人他都要在脸上留下很难看的疤痕。那其实会有这个 idea 或者创新，就是说我们有一个女性的一个医师，她说我要结婚了，可是我的血肿很严重。
他就是在头颈部开了一个刀，他说主任可不可以帮我治疗一下？所以我才发现说我们需要一些创新跟突破，所以紧接着我在这个几年内，在世界上就发表很多创新的做法，包括颅底手术、鼻咽癌手术、唾液腺手术等等的，我们就用内视镜，但是它的难度还是相当高，但是幸好现在大家推广的已经越来越普及了。大家可以想象，以前如果在颅底或上面，你要经过一个开颅手术，把它整个骨头锯开，再继续做完再重建，那个时间会相当长，病人要住加护病房，然后又流很多血，对，又流很多血，又很多其他的风险。对。但是如果我们把一些能够用内视镜来做，病人不但不用住加护病房，又不用做整个开颅的手术，那他住院可能从1-2个礼拜缩减为3到5天，所以这个对病人的品质很好，对健保的花费也能够 cost down， 所以这个是相当好的一个手术，只是说它的手术的技巧跟门槛会相当的高。对，所以需要很优秀的医师。好，所以我们这个耳鼻喉科，你看还包括了这个耳朵来说好了，有些人会有晕眩的情况。那晕眩，那我知道的就是，比如说什么耳石掉落，你当然就会晕啊。还有你们最常看到的情况是什么？对，我们主播真的很专业。事实上，晕眩这个虽然是一个很小的病，但是我始终觉得它真的病起来会要人命。因为它会天旋地转。甚至有很多人一早起来，他就天旋地转开始吐。很多人开车开到一半转一下，他就开始天旋地转，甚至会发生像车祸等等的情形。所以它的成因也是相当复杂。一般它是集中在从我们内耳开始。我们有外耳，然后中耳，然后内耳，然后我们刚刚主播很提到很专业的问题，那个就是叫做耳石脱落或耳石异位，就是在内耳的3个半规管。那再来我们再往我们里面的脑部的都有相关。但是最常见的就是我们刚刚主播讲的，就是它一个良性阵发性的晕眩。那像这种耳石脱落，其实你只要找一个很有经验的耳鼻喉科医师，他会跟你做一个检查。也不用照什么核磁共振、电脑断层，他就依他的经验，然后在诊间帮你看是哪个半规管出问题。然后呢，就好像你的这个手臂脱臼，把你复位回来，给桥登去。桥登而且这个很快，大概整个过程大概5分钟就做完了。那很多病人呢，他是进来的时候是人家扶着进来，然后拿一个塑胶袋在吐，然后也不能走路。那经过我们这样跟他复位以后，他这个走出去就兴高采烈的，他就可以堂堂正正的走出去，也不太需要服药，所以像这个就是我们很常见的。对，那你如果没有把它复位成功的话，它常常会再复发，所以它变成它一个不定时炸弹。OK，他忽然间一早起来或一个比较大的一个转头，他说他又晕眩又发作了，所以一定要找一个有这个经验的耳鼻喉医师，他真的把它治疗好。那如果不是耳石脱落的那种晕眩呢？那个就是很复杂的。譬如说，我们要讲到很多内耳跟里面的疾病，所以它甚至有些需要长期的药物，或者有些需要像一些外科的疗法都需要。但是毕竟这个都是罕见的。一般我们经过鉴别诊断，几乎大部分我们都能够用一些快速又方便的方法来做治疗。OK， 那我再问一个我会发生的。就是很多人都会有耳鸣嘛，对 ，OK， 但我觉得我不是耳鸣，我是脑鸣因为我觉得不在耳朵，我觉得在脑里，那这又是什么症状呢？对，我们雅琳讲的也是一般人很常见的 ，OK， 因为我们知道我们从外耳、中耳、内耳，再来就是我们第8对脑神经，第8对脑神经，对，我们的第8对脑神经就是我们的听神经，从我们的小脑角那边进入我们的脑部。所以事实上它的位置就刚好是在我们所谓的耳朵跟脑部那个地方。那耳鸣这个问题，我大概简单来讲，一种叫做老化了，年纪大了，我们的这个高频就是我们在听到滴那种声音，对，低频就是轰轰隆隆那种鼓声的，高频的这些障碍是我们最常见的。你譬如说
已经这个60岁、70岁，或有的50几岁，他比较早退化，他会有高频的听神经的一个退化，那时候他就会常常听到脑部像您讲的那种脑鸣那种叽叽叫的声音。你的意思是说高音频的退化是指我受不了听到高音，还是说你会听到你的耳朵有像蝉在叫的声音？对，那个就是我们高音频的这个神经第8对神经的退化。那它这种老化大概人类没办法避免。那个如果说很严重的话，我会建议用一些药物的治疗，或者用一些所谓的遮蔽疗法。但是一般我会跟病人讲，如果它不是太严重，我们这些东西开立给您，但是尽量把它当成你的好朋友，就是跟耳鸣共存。因为它只有在几个情况下，譬如说你夜深人静很安静才能感觉到，那有时候因为你这个压力大，或者说今天喝了很多咖啡等等，晚上你睡不着，你就会越注意到它。你如果晚上一躺下去你就睡着了，你也不会感觉到它。所以我说，你如果一般的生活很正常，也很容易入睡，那也没有特别的压力等等，你就不要在意它，跟它共存，当你的好朋友。那这意味着我们可能老年了以后会越早听不到，是吗？这个就是说跟一些可能你有没有噪音的暴露，或者说你有没有用到一些所谓的毒性的抗生素，还有一些基因的问题，很多都有原因。很多人他到了80岁还是耳聪目明啊。对。但是另外一个就是大家要小心的，你的耳鸣是不是耳膜破掉？他不晓得。或者说，譬如你可能是有一个突发性的耳聋，就是我们就是我们俗称的耳中风。这个是要有黄金治疗的。所以很多病人他会说，我耳鸣，但是多久了？他说，哎呀，半年了。然后一检查耳膜什么都正常，然后做了听力检查，单侧的听力障碍，而且是整个神经受损。那个就是一种疾病了。一般我们在退化都会双侧对称性的。除非是有一个人他的工作他是左边有一个噪音很强的东西，才会单侧，不然都会双侧对称性的。耳膜穿孔，耳膜可以补起来，那很简单。听峡谷坏掉也可以重建。但是这种神经的受损，突发性耳聋，它会有黄金治疗时间。越早治疗效果会越好。所以其实遇到耳鸣的话，它还是需要做一个检查来做鉴别诊断。特别是你本来觉得我很好，怎么忽然间这2、3天，怎么我觉得他有耳鸣？对，有的他并不会展现出，他会不觉得他有听力障碍。对，因为人有2个耳朵，代偿。对，他会觉得我还听得还可以啊，对，还可以。但是事实上你一检查，他单侧已经不行，有受损的。特别是有些人，譬如说讲电话，你都习惯用右边讲。对，那你的左边出问题，你根本不晓得。有一天你忽然讲到一半换左边，我的左边怎么听不到了？他才说我也不晓得多久。然后一查，这可能很久了，这就没办法治疗。那不然在黄金治疗的期间治疗，效果是相当好。所以有些可以用理学判断，或者我们用耳镜很简单看一下就晓得。那有些就要再搭配我们的这个听力检查。那更复杂的可能你就要用一种叫做很精密的，比如说电脑断层或者核磁共振等等，然后把病因一步一步的找出来。因为一个疾病它只是一个表征，但是它的诊断却是相当复杂。了解。是。好，我再举亲身的经历啊，我怎么这么多灾多难？有一次呢，土耳其打叙利亚的时候，我去了现场。那现场炮声隆隆的，不过因为我们被土耳其军有一点隔开，所以我们不至于被这个炸弹轰到。那但是就是你会听到那个轰轰轰声，可是还好。可是后来呢，我们因为开着车要离开的时候，就被车撞了。这么一撞，为什么我的右耳就突然听不到了？我会想，撞几个耳朵有什么关系？他就右耳就突然听不到，他就完全，你知道，就是那个飞机啊，在降低高度的时候，那种整个好像塞住一样，就这样子了。好严重，我不知道为什么，这什么道理？听起来这个主播的工作比外科医师还危险。这个主播雅玲讲到这个问题，非常的常见。这个一般来讲，我们耳朵的闷塞感，你刚那个状况，我在猜测了。譬如说，我们的很多病人他会觉得，我忽然过山洞或爬高山或坐飞机，我的耳朵会很闷。那是因为我们耳朵跟鼻咽中间有一个叫做欧式管。欧式管。那
叫做耳咽管也可以，就是耳跟鼻咽。所以譬如说鼻咽癌，我们很多病人一个很常见的症状是他耳朵听不清楚，耳朵闷塞感。对，因为他的耳咽管的开口到我们的鼻咽部，那鼻咽癌大部分是长在耳咽管的开口。哦，是哦。对，所以像我们这个，它会调节我们的这个，我们整个中耳跟耳咽部它的一些耳压的平衡。所以当你受到撞击的时候，有可能譬如说你的这个耳咽管那边可能会受到影响，或者甚至你可能中耳腔有出血都有可能，因为如果你的撞击够大力，是很常见。但是一般来讲，我们讲的欧式管功能不良，或者里面的只是一些出血，它慢慢的会吸收，会恢复，会消肿。但是如果是真的伤害到听小骨、耳膜跟神经，就不一定能够恢复。所以大家如果常常有时候坐飞机，像我们常常出国演讲会有闷塞感的，对，最好在您要上飞机之前，先嚼个口香糖，让你的这个压力平衡嘛，对，或者你要一边觉得闷闷的，就要做所谓的这个瓦萨瓦的 management， 就是要吹气。对啊，我们常会这样。对，他啵一声。对。那很多人他功能很差，他没有啵一声，那也没关系，他只要能够把气动出去就好，对，他就会改善。所以尽量其实这个应该是我们在搭飞机或要潜水，或要上高山，或很长的山洞，其实可以先做一个自我预防的一个方法。对对，因为其实这个这个腔室，我可以讲腔室吗？对，可以通来通去的。对，我刚刚讲的耳咽管就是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大家可以很清楚，它就是从我们的耳朵通到我们的这个鼻咽。这个就是我们的耳咽管。那另外还有一些人有一些困扰，就是打鼾这件事。那打鼾我们可以把它视为是人家是睡得很熟啊，还是其实大有问题在？我真的很钦佩主播会问到这个题目，真的是很重要。事实上，打鼾从1999年开始，流行病学就已经确认，它是一个很严重的疾病。严重的疾病啊！只是大家都觉得打呼就吵死人。为什么它是一个严重的疾病？轻微的它可能就是一个打鼾。对。但是你会打鼾，代表你可能有问题，有一个睡眠呼吸中止。睡眠呼吸中止，我刚刚有提到过，包括过敏性鼻炎也要治疗。因为我们的呼吸是从鼻体，对，然后经过鼻咽，然后经过口咽，然后经过我们的喉部，然后到整个肺部里面。所以当你会打鼾的时候，表示你的呼吸道已经有阻塞了，才会有鼾声。那鼾声如果越严重，甚至你观察你的枕边人，他可能会呼吸然后对。而停住了。我有一个病人，他能够，我跟他检查，他能够停住2分钟那个很严重，他也不晓得。那所以他会造成不只是一个打鼾，他如果还有呼吸中止，他会缺氧。那缺氧就会造成什么样？睡不饱。所以这些病人，我都常常开玩笑啊，你这个看电视你也在打瞌睡，开车你也在打瞌睡，然后一看到床。躺就睡着了，沙发还在睡，因为他就是因为他是一个缺氧状况，所以你能想象一个人如果在睡眠的时候，他呼吸中止，他就是缺氧。你看嘛，我们一般的人平常活灵活现的，你叫他停止2秒很简单，停止2分钟很难，不要呼吸。那你那个病人他2分钟他 OK 哦？所以没有，他已经很严重。对，我的意思说，可是等到我缺氧2分钟，不是很严重吗？所以说一般人会忽略这个问题。所以他会来找我的时候，事实上，这个是他的太太看到说，原来网络有写，呼吸中止严重的还会造成阳痿。是哦。事实上这个也是真的。因为缺氧吗？对，因为缺氧，所以缺氧它会造成你全身的整个功能障碍，你的这个血管都有问题。缺氧嘛，你的，所以。我们很常见，就是说你的年纪很轻，可能只有30几岁，从我们血压的舒张压，我们血压有一个叫做 systolic 是收压，有一个是 diastolic 是所谓的舒张压，就是比较。就是老会要帮我管那个给，对，还是给啊管。它会从低的那个开始高起来，高起来。对，所以你会发现说，病人说，我没有高血压，
我的血压是这个120、85。OK， 那我跟你讲，你才30几岁、40岁，你这个舒张啊已经85，已经超越了现在世界上定义的80。那他的一看就知道构造的问题，譬如他的这个软腭，这个悬龙腿特别长，或者软腭那里特别窄，或者扁桃腺特别大，或者我们刚刚讲的这个鼻中隔弯曲或这个特别这个鼻甲肥大等等，或者你的这个舌底很大，我们一检查都能看它构造的问题。OK， 一看就说你这个很严重。然后你去一检查以后，我们通常有一个叫做指数啦，指数我们分正常、轻度、中度、重度。我有时候我一看，我说你是今年的这个冠军，重度。对，现在已经到6月份了，前半年你的指数，我说哇，你这个已经譬如说它指数是90几或116，因为我们的定义啊，就说你大概要到30-40以上就都已经是重度的了。OK， 所以我说你是今年的目前的保持人。所以很容易会造成一些，譬如说高血压、心脏病、中风等等，甚至现在大家讲的糖尿病，还有阳痿、心功能障碍，所以它的比例会增高。一个呼吸可以有这么多问题。对，甚至有一些研究已经很清楚的告诉我们，假设你的睡眠呼吸中止是严重到了有一个程度，我们一些量表可以做，它已经影响到你整个的生活品质。你驾车的话，比酒醉驾车还危险。因为你很容易开着开着你就睡着了，或开着开着你就撞到你才醒来，或开着开着你忽然觉得精神很不集中。所以我有一些病人他来找我是因为说，也莫名其妙，就开到杨美，开到哪里，他就车祸了。我喜安娜一共也不晓得，醒来就车祸了。那所以一检查说，哇，你有很严重的睡眠呼吸中止。我说那你要带这个呼吸辅助器还是要开刀？他说我要开刀。开完刀以后他回来很高兴，说哇现在每天这个神采奕奕，也不会8点看到沙发就睡着了，都能够只是睡这个5-6小时就精神很好。所以事实上它是一个我个人来觉得啦，因为它会长期造成一些慢性病，所以它不应该到了50-60岁才治疗。譬如我举个例来讲好了，有些小朋友，他可能才念小学，对，1年级或幼稚园，但是他的扁桃腺非常的大，或他的腺样体非常的大。腺样体是在我们的鼻咽部有一种淋巴组织，它非常的大。譬如说，我们本来是一个小鸟蛋大小，它是一个卤蛋大小，整个把它塞住了。那他们家人发现，就觉得他就是很容易这个打呼，但是我们一检查，他有呼吸中止，然后他说他这个学习也不太能够专心。对，那因为他一直缺氧嘛。对，那这种就很简单，我们只要把它太大的扁桃腺把它拿掉就好了。像我们这种有经验的医生做很快。是拿掉，是缩小？没有，就把它拿掉。扁桃腺直接拿掉。因为我们的淋巴腺里这有一整圈，不只是扁桃腺，还有我们的舌底，还有一些小的样里，所以它并不会有什么太大的影响。对，那家人他就会问我说啊，我的小朋友为什么扁桃腺这么大啦？我说这个也没办法，有些是譬如说你小时候慢性发炎，那有的是构造性的问题。这个除了基因遗传等等的，那它就是这个地方就是特别大。那既然都已经塞到这么严重了，那你就可以考虑就用外科的疗法跟它拿掉。所以事实上打呼并不是说只是一个吵到别人或吵到自己，但是它如果加上了睡眠呼吸中止，那个就要相当的把它当成是一个疾病来治疗。而没有治疗的话，它会产生很多不良的后遗症。说到耳鼻喉科，我觉得我经验太多了，又要再讲一个。你提到扁桃腺，我妈说呢，我从小就经常扁桃腺发炎，而且我长大了以后，我扁桃腺常会化脓。对，然后你知道我化脓会造成一个什么现象？很神奇哦，我会腰酸。对，所以这个后来我只要一腰酸，我就去耳鼻喉科，然后就说我是不是又化脓了？是，然后再吃药，就好了，腰酸就好了。所以这真的好神奇哦。这个要很小心。一般这个你这个情形，一般都是一些比较常见的细菌，譬如说链球菌。那链球菌这种感染，在以前抗生素比较不发达的时代，因为我们知道它感染是一个全身性的，经由血流等等的，
所以我们以前会发现到你刚讲的药酸很常见就是什么肾脏发炎。对，所以我们很多肾丝球炎在以前抗生素不发达的时代，是感染的原因是可以经由扁桃腺，譬如我刚刚讲的这个链球菌，它就会经由全身的感染到我们的这个肾脏，所以你会觉得这个腰酸是很正常的，是很正常，是很正常的，就是说它是感染，它是全身性的。哇，那所以耳鼻喉科它第一个它会给你抗生素，对，第二个它会用这个局部治疗，把你里面的那个脓把你清一清，对，就好像你长那个青春痘，你把它挤出来就舒服多了。对，所以这个是要抗生素加上局部治疗。那比较严重的，我们甚至会让他住院。住院。譬如说，这个病人他可能有自体免疫的问题，譬如说有很严重的糖尿病，譬如说他有一些癌症或肾脏病，就免疫低下的，或者器官移植的等等的，他甚至你口服的抗生素没办法治疗。我甚至也有看过病人因为扁桃腺感染引起我们整个身颈部都感染化脓的，需要进去做清创的，甚至也有在早期也有遇过扁桃腺感染的，住院以后他还是不幸死亡的，他变成败血症，这么严重一个扁桃腺。对，现在的大家的抗生素也越来越进步，这种机会已经，所以我说那是很罕见的。OK， 所以很极端性的，我们可以看到说，它甚至就是一个扁桃腺的化脓，变成全身性的一个菌血症，然后最后呢变成一个败血症，然后变成一个休克。哇，曾经一定都有，每个医院应该都有看过这种死亡的案例，特别是在好几十年前。所以事实上，我们台湾的医疗的进步也慢慢提升国民的健康。OK， 那这种感染症就是全身性的。天哪！原来这么多镜头呢，而且这个耳鼻喉牵的不是只有这一块，它会到全身的很多的问题，这学问可大了。所以你看，处理你说这个头部里面的这些构造是非常复杂，所以您有一个非常的权威的，就是在这个口腔癌的治疗。那这个口腔癌，我们先讲这个口腔癌它通常是在。就是到底那个癌细胞是会长在哪里，然后为什么会产生？我们一般讲的这个口腔癌，就是说指我们因为解剖构造我就不讲的很多专有名词，就常见的就是包括譬如我们的舌头，还有我们的这个整个口腔的夹膜，还有这个叫做我们讲丁腔啦，我们的腭部，还有包括我们的舌底，还有我们的牙龈，这个整个部分都叫做口腔癌。那在比较后侧或后咽，这个叫做口咽癌。口咽，事实上它应该是可以防治的，因为它跟槟榔有关系。口腔癌对，就是跟槟榔有关。槟榔是最重要的，那第二个才是我们所谓的抽烟。那第三个可能说一些比较烈的酒。那所以说口腔癌它因为它跟槟榔有关系，我一直在推口腔癌的防治，包括国健署的口腔癌的一个筛检。因为事实上我常常就说，第一个戒槟榔不难，因为槟榔它的依赖性、成瘾性相对来讲跟烟跟酒它是相当低的，它是很容易戒除的。它可以经由一个次文化的一个改变，还有一个宣导，来改变的。那如果我们政府加上我们的这个医界的团体好好的推广，它应该要慢慢的降低，因为毕竟世界上在吃槟榔的国家不多，就是像台湾啦、印度啦、斯里兰卡啦、巴纽，这几个国家大概都是属于比较我们南岛语系的或者印度这边，所以我们的盛行率才会特别高。我们才会有这么多的病人，相较于所谓的美国、欧洲，所以他们的经验相当少。我们的盛行率有多高啊？其实我不瞒大家说，我们的盛行率是台湾第2名到第3名，到全世界第1名到第3名。台湾是全球的第3、第2、第3，第1名就是我们的巴纽了。巴纽，那我们都还比印度还高，所以我们的盛行率是世界第2高，所以我说这或许我是个人的努力不够，政府事实上这方面也近几年一直在推广，但是身为我们这方面的这个专家，
我们真的要去努力的推广所谓口腔癌的一个防治，不止治疗而已。因为我们只有借由防治，才能够拯救更多的家庭。而且还有一个重点，它不像说一些老人家老化以后才有的癌症，它是壮年时期就有的癌症，对吗？这个雅琳会遇到这个问题，我真的很惊讶，这么专业。幸好我有带了一个东西来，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台湾的男性的10大癌症好了。我们的口腔癌它都是排名差不多第4名、第5名，第4名、第5名也是很高，所以我们一年的口腔、口咽等等，大概有8000多个病人左右。那有3000多个病人是因为这个而死亡。但是我常常讲到，它就是一个年轻的癌王。癌王？对，年轻的癌王。因为它的平均的这个发病的年龄是在50几岁。死亡也在50几岁。哇！那相对于其他癌症，它的发病跟它的死亡是有得到70岁了。所以一个70岁的一个患者罹癌或者死亡，跟一个50几岁的罹癌或死亡，这个对家庭、对社会的影响是非常大的。对，因为50几岁还很年轻，他很可能家里的生计都是他在扛的。没错，而且他上有老下有小。对，而且他还是我们的所谓的，譬如说24岁到45岁中间的青壮年这一块里面的所谓癌症里面的，可以说他是最严重的、最高的，所以我说他是年轻的癌王。就我们主播讲的，他整个家庭、社会都得到很大的影响，甚至我曾经开过，就10几岁就得口腔癌的。10几岁？那他有吃槟榔吗？对，有，他是参加一些庙会的一些文化等等，所以他跟我说，他从国中、国一开始就是一个吃文化很习惯。那就是当做这样子，大家就一直在吃。那所以他才10几岁就得到口腔癌。那我有开过100多岁的，是口腔癌的。100多岁还能开刀？对，这个就是说我们会做检查。OK。譬如说你的心脏功能、你的肺脏功能都还行，还有家属跟病人本身的意愿。那个我开完也很成功啊，几天就出院了。他也是嚼槟榔吗？对对，大部分都是。我有一个印象很深刻，那个太太她就哭出来了。她说：“你看我现在才怀胎几个月而已。”她就讲说：“叫你较早来，你就不爱来啦。我就跟你讲，你也怪怪。”然后我说：“啊，没关系，我们就面对。”后来他太太哭着跟我讲：“我们这种这个等于是说一天没做，一天就没有钱了。”对啊。那我先生在想说，万一他去诊断是口腔癌，又要开刀，可能又要化疗，又要什么的，甚至可能会过世等等的。他其实也为了我们全家很努力的。少年的叫伊讲卖吃槟榔，但是大家拢吃槟榔啊，他的朋友每个都吃槟榔，他是一种吃文化，对不对啊？所以他也是，幸好那个前阵子回来给我看，因为他是住在台中的海线。我说那个小朋友几岁了？他说我那个已经念小学了，已经10几岁了。OK。我说那你已经十几岁，也不一定要再回来给我看呐，你的疾病已经好了。好了。但他说因为院长你说他以前吃槟榔，有口腔黏膜下纤维化，可能这个地方好了，别的地方会再长，所以我们就听你的建议。回来1年检查一次。我说你还记得很好，很乖哈。所以这我也就提到一个很重要的，口腔癌跟其他的癌症不一样的地方。我们有所谓叫做第2原位癌。第2原位癌。譬如有一个病人，他是习惯用右边嚼槟榔，他一开始可能是一个舌癌，开完刀，过了3年换在夹膜，右侧的夹膜，因为他嚼槟榔嘛，他暴露到这些致癌因子。但是我刚刚有讲过，我们有几个解剖的次地方，对，所以它不是叫做复发，它叫第2原位癌，就是换一个地方的概念。甚至他以前，他甚至右边舌部夹膜都开完了，不久的将来可能右边的出来，甚至下咽或食道。哇！所以我们第2原位癌的比例有差不多15%到20%。就说当你吃一个槟榔，或者你抽烟，或者有时候你喝酒。它是整个从口腔、口咽、下咽、食道都会暴露到。我们有些嚼槟榔的，他也会把它吞进去啊。所以这种第2原位癌的这种的是很特别的。所以没错，如果我都跟病人讲，你已经5年以上，你的口腔癌或下咽癌或食道都治疗好了，没问题。
你还是要差不多1年回来看一次，检查看有没有跑到别的地方。对，而且看一次不只看口腔，还要看我刚刚讲的口咽，还要看食道、下咽，还有食道。我们有时候会做内视镜，就是说我们这样才能够发现到很多所谓的癌前病变，或早期的食道癌。那特别是我们刚刚讲过，台湾还是以晚期为主。对，为什么呢？很多患者他就是说，第一个他也忙，第二个他也疏忽，第三个他不敢面对。就我像刚刚讲的，我们一些男性，平常他太太就每天在骂他了，说你不要再吃槟榔了，你不要再抽烟了。他的小朋友在学校有教到这个会造成癌症，说爸爸你不要再什么啊，他就戒不了。那所以他一直在讲说，哎呦。真的会得到的吗？卖检查就好啊，不知得啊。卖检查了不知样。若检查出来不知变哪。所以才会造成说我们现在还是以晚期为主。了解。那晚期第一个它的治愈率比较差，而且它还要再加上重建，还要再对加上放化疗，它整个会挖掉，对不对？对。我曾经有一个病人是在别的医学中心开刀，那因为很快他又有一些问题产生出来，所以来也是第4期。然后他的爸爸也是拜托医生让他开刀，我说好吧，我就跟你做。那他因为很严重，所以他整个舌头切除，我们是用大腿的这个肌肉皮瓣来做纤维手术，重建移植到他的舌头。那他整个下巴也要切除，那我们是用他小骨的这个腓骨，用3D 列印。做的弧度要一模一样。哪里的骨头？我们这个小腿有一个叫胫骨，有一个叫腓骨。OK。腓骨比较小只那一只，我们会把它拿起来，做它的下巴或上颌，做骨头的重建。那因为也侵犯到颈部，所以淋巴扩清术清完，肿瘤切掉，还再拿一块胸大肌把这个补起来。哇！所以一开始的时候，大家都觉得很神奇。这个舌头是大腿。这个下巴是小腿，然后这个颈部这个地方是胸部，甚至还笑他说你的乳头怎么长到脖子来了？但是经过3个月，我们就要把它做个整形，就完全看不出来。但是最早我们这样开完刀以后，他应该也差不多10年的，都能够讲话，能够吃东西还胖了10公斤。所以我觉得这个拯救一些生命。10几个小时的时间，但是我觉得整个团队是很辛苦，没错，但是这个我想对一个生命的一个拯救跟一个家庭的一个拯救应该是无价的。而且它毕竟是个容颜呐，大家都会看到所以这个手术能不能做得好，也是对那种自尊心也是一个非常大的关键。所以我才呼吁，我们最好是决战于癌前病变，对，或者决战于早期的癌症，只要我能够手术，然后能够重建，其实你已经是第4期末期的，它的5年成活率在我的手上都还有5成以上。5成 ，OK。对，这也是还相当不错。因为这个5成以上代表要整个切除的范围够大，重建的工作要做得好。那这样舌头如果我们是重建的话，还有那个味觉吗？味觉的话，有一个幸好它还有一大部分的味蕾是在舌底跟后半部，所以它一定会差一点。但是你如果只是切一侧，大概也没有感觉。那如果切夹膜或其他的地方，那个就更没有影响了。OK， 好，所以呢，你看这个就是不要吃槟榔嘛。对，就这么简单，告诉大家说你不要吃槟榔。好，那早期发现、早期治疗是一个很重要的关键。那早期发现了什么？我们嚼槟榔比较在舌癌跟颊癌 ，OK， 所以它早期的症状其实也很容易辨别。就说，譬如说你有这个溃疡2个礼拜没好，溃疡是指口腔溃疡，然后嘴破2礼拜没好。不过我嘛常常破嘴。对，但是如果不同地方没关系，那是你太劳累，对不对？你如果这个左边套完换右边换完换中间，这个没问题。就是说你在同一个地方，同一处，对，同一处溃疡超过2礼拜以上，或者说你的这个有不明原因的出血，对，口腔出血，对，或者说你里面有摸到自己有个肿块，肿块，然后还有异常的这种疼痛，或者你的这个舌头运动比较差，等等的，灵活度变差，对，它比较严重的，譬如说你已经有颈部肿块了，摸到颈部肿块，这个就一定要到医院来看，那另外就是说我们刚刚主播讲到的重点，如果你有吃槟榔，
或者你年轻有吃槟榔，现在戒了，或者你一直是在抽烟，你要接受筛检。我们现在政府其实有一个叫做2年一次的筛检，这是不用钱的，免费的。对，那事实上我们的口腔癌，他只要把嘴巴打开，那我们很有经验的医生很轻易、很快速，就拿个棉花棒塞一下而已嘛。就是我们用这个压克板看一看，没问题就没问题，有问题就做个切片，所以看一下就好了。对，像我很有经验，我很有把握，我应该1分钟以内可以。有些医生他比较没经验，要看很久，要仔细的检查，因为我们这个口腔的构造啊，舌头也会动，舌底啊等等，有时候你不小心没有把它整个看清楚，你真的会没有看到。还有的躲在扁桃腺里面的，还有的躲在舌底的，这真的是不容易看。所以说我们要呼吁我们的这个民众，假设你的这个年轻的时候有吃槟榔，你现在突然戒了，你就要来做筛检，对，特别是有些患者他有个迷思，他说槟榔，我还4-5年呢，槟榔它不会嘛，癌症都是这样，不会说今天吃明天得了，它还是会潜伏哈，它都是要经过一段时间的暴露。OK， 那你不要想说我5年前已经戒了，怎么可能？但是你过去吃了10年了所以你的口腔早就，譬如说有黏膜下纤维化，有白斑，有红斑，白斑红斑这些问题都已经跑出来了。那事实上口腔的这个检查，我们在家自己也可以看看，它其实也没那么困难。像这个口腔黏膜是这个粉红色的嘛，那它如果有一些像这种白色的，就是我们的这个白斑嘛，所以大家就有问题了。自己都可以照镜子、手电筒看一看，手机自己自拍，都可以看到。那譬如这个就征兆了，这个红斑，对，这个红斑它就是跟这个粉的比起来，它鲜上相当的鲜红。这一看就觉得不一样，大家都可以看到嘛。OK， 所以很多病人他真的是自己看到才过来的。很多自己说我照镜子啊，或者我家人跟我看一下看到的。那舌头伸出来也看得到啊。那这样是算早期嘛？像这个是癌前病变，根本还不到癌症。那就所以有这种症状，像这种有一些就要赶快。对，他癌前病变，他说比较严重的，我们就刚刚讲的，像我们也不一定要切除，就雷射把它打掉就好。OK， 打掉以后大概就1年追踪隔一次。所以那种几乎就是一个门诊的一个小小的一个这个雷射的一个手术而已。OK， 所以第一个就是要戒槟榔、戒烟那再来戒烈酒。对，戒烈酒。烈酒是几度以上或者烈酒？一般我是跟病人讲啦，大概啤酒、红酒都还 OK 啦。那你就不是每天喝也 OK 啦。那你做烈酒，你如果常常喝，你最好就稍微把它稀释到差不多20% 以下这样。所以其实要防治很简单，戒槟榔、戒烟，然后喝酒不要太过了偶尔喝是可以的。好，大家把这个做到，然后呢，不管你耳鼻喉什么，有一些症状，你就要先去做检查。我们要防患于未然就不要让它变严重了，一切都还是可以治愈的。我们今天非常感谢总院长，好，也非常谢谢我们最专业的雅玲主播，谢谢百大一言堂，我们下次再见。